低头仰望着天空，悄悄在心里许下了愿望，微笑会让每天变得更晴朗，点亮最温暖的心房。偶尔也会下起狂风暴雨，眼泪也曾模糊的眼眶，别彷徨，就算一切不曾如你所想，向前奔跑，别回望。有个梦在我心里收藏，某一天我会自由绽放，做想做的事情，演喜欢的模样，追着风，不为所有阻挡。人生它就像纸飞机，承载我愿望，不问来时方向，不惧眼前难题，在风中拼尽全力，朝着向往的前方。别在意距离，要勇敢追寻，怎样去远行，最终又降落在哪里？这才是这一路最重要的意义，遵循自己内心的想法，365天不停飞行。人生它就像纸飞机，载着爱飞翔，追风张开翅膀，那一刻享受着自在翱翔的时光，记得要抬头仰望，在云中穿行，满载你的自信，看远方的风景，这点方法都不在意，是希望也是我前进的推动力，我会快乐到达目的地，365天不停飞行。勇敢飞翔，寻找远方，勇敢飞翔，寻找远方，勇敢飞翔，寻找远方。谢谢我们的 AKB48 Team Message，请再次回到我们的舞台上，然后我们在